今天过来安装一台海信的变频空调，410A 的冷媒，这是用户自己的老空调啊。打开空调以后啊，气管结霜了。410A 的空调如何加氟？这是个二手空调，刚安装上，有点缺氟。加氟其实特别简单，首先把加氟口拧开。 然后拧上加氟管，由于410A 的加氟头比较粗，所以22的加氟口需要安装一个边接头才行。拧上以后，看一下压力表有几个压，现在有7个压，现在室外35度，正常应该加到10个压，加到这个位置，所以这个还是缺一点的。 拧上以后，打开压力表，然后把浮萍这个螺母拧松，拧松了进行排空，用空调的浮排一下，然后把浮萍打开，打开以后把浮萍倒过来加液体。 加一加，关一关表，看看加到几个压。这个挂机加不多少的，现在已经9个多压了，再加一点就够了。又加液体啊，特别快。410的冷媒是2种混合气啊，由 R2152和 R32混合而成的，所以最好是加液体，才能保证混合比的不变。9个压。 再留加一点就够了，加到10个压。加的时候一定要慢，千万不要加多了，加多再放氟啊，就比较浪费了。差一点点，再补一点就可以。正好10个压。加完以后，先把制冷剂瓶的阀门关闭，然后打开阀门，让里边 残留的液体继续加到空调中，不浪费。加完以后，把加氟头拧下来，然后把螺帽拧紧。这个螺帽一定要拧得特别紧才行啊，要不时间长了 阀芯坏了，有可能漏氟，拧不动了为止。安装二手空调的时候啊，包括这些边帽都要拧紧，都可能造成漏氟。这样，这台变频空调加氟就完活了，特别简单。学会了，又能省好几百。现在天特别热，如果让人过来加的话，最少的200起步。这样学会了，自个儿就可以加。 好了，本期的视频就和大家分享到这里，喜欢的朋友请给一个1圈3连支持一下，咱们下期再见。